你不要命了！我家机器老虎怎么你都敢吃啊？这不就是我菜市场买的烧鸡吗？烧鸡，你看看这个是不是一模一样？这不能说一模一样，简直毫无关系啊！我就说你智商不行吧，智商低于80的就会觉得毫无关系，智商高于120的就会觉得一模一样。你再反复观察一下啊，我刚看差了，简直一模一样，这个就是丹顶鹤，那我怎么处理呢？别看，我来帮你进行无公害处理，交给我就可以了。这明明就不像啊！我智商低。哇！香香香！